秋日甜品来啦！桂花阿大子 ，Q 弹裹着桂香，做法超简单，看完就能学。先熬冰糖水，帆船牌远东冰糖，甜品的美味就靠它。冰糖量按口味加，200克水。融化时的甜香已经开始勾人啦！煮开后加入桂花，煮30秒出香。这步是阿大子灵魂香的关键，烫面是 Q 弹秘诀，水一定要沸，倒入200克木薯淀粉里，搅到无干粉，烫得越透越劲道。稍凉后上手揉面，揉到不沾手就行。有弹性的面团做出来才会 Q 弹不硬心。揉成长条再切成小段，按压成小圆饼更入味。进入下一步，煮1锅水，等沸入锅，浮起再煮1到2分钟，关火焖个5分钟。过凉水是点睛，表皮会更滑更弹，咬下去能听到咯吱声。装盘盛出。接下来有请我们的2号猛将，最后的点睛，让甜品的美味再升几个 level， 淋上冰糖浆就搞定啦！桂香混着 Q 弹，这口秋日甜，吃完满嘴香，Q 弹控不要错过。